小孩气管炎、咳嗽怎么办？如闻医生特邀专家周简平，西安交通大学第二附属医院儿科主任医师。有很多家长在门诊上也问止咳的这种方法，在医学的原则里面，我们是不主张给小孩子止咳的，因为咳嗽本身是人体的一种正常的一种反应。咳嗽的目的是为了把气管、支气管里面的痰液呀、一些炎性分泌物及时的清理出来。比如说，他是一个气管炎的一个患者，上呼吸道的患者，这种咳嗽反应的话，把这种痰液呀、炎性分泌物排出以后，有利于小孩子的康复。所以我们行内的话，经常流行一句话，叫宁化痰，勿止咳。当然还有一些极个别的孩子，如果说诊断非常明确，而且他的咳嗽非常严重，已经严重的影响到孩子的日常生活，比如说睡眠呀、进食、学习等等，这种情况下的话，我们可以应用止咳药。而对有一些诊断不清楚的这种情况，我们是建议不要轻易使用止咳药，因为咳嗽反应被抑制了以后，对病情不利，同时它怎么样掩盖病情，对我们的诊断会产生干扰。